澎湖吹起了强风，港边更是刮起了数公尺高的巨浪。海浪波涛汹涌，如同巨大猛兽直冲而来。强风刮起惊天巨浪，直接冲过防波堤，掀起比人还要高的浪花，水就快漫上陆地，相当骇人。渔民用绳索系紧船只，就怕它们飘呀飘出了港口，损失惨重。来到马公市的第3渔港，台风适逢涨潮，海水几乎与马路齐平，远警赶紧拉起封锁线。另一边，10级强风吹倒澎湖路树，威力不容小觑。山图人来势汹汹，强风与巨浪多重冲击，这几天船只陆续停航，多个航班取消，海空中断，如同孤岛。其中3级离岛东屿坪的海堤更被海浪掏空塌陷。大潮嘛，浪太大，搭石跟它的那个海堤墙有一小段已经被摧毁。因为海空交通都中断，菜贩也成了受灾户，菜进不来，菜价飙涨，高丽菜1颗足足涨了1倍，货变少，只能拿库存勉强卖。贵啦，500嘿，那平时差不多200几块了。这个昨天进来的啊。哦，这就无啥菜啊哈。对啊。摊商估计菜价周5才会回稳。虽然目前澎湖没有传出重大灾情，但海陆交通不便，约上千人受到影响。交通何时恢复尚未明朗，居民只盼山图人别酿灾，让生活尽快回归日常。澎湖综合报道。